对啊，现在已经36了。要不然到40好不好？来，到40来。S。S 空格 Y。来。再来。对，好，下一个。对，来下一个。会了哈，好，38了，来剩2个，再来，来。下一个。我跟你讲给。那你减就是差啦，所以这个减去跟这个差不是同时一样的意思，懂吼？好，收工，会了哈。好，来发。好，来麻烦你，第一题我要先圈几个字。第一题是圈起来，是不是的是？第一题是圈起来。第一题是圈起来，第二题为圈起来，第三题比圈起来，第四题等于圈起来，第五题比圈起来，第六题比圈起来，第七题较圈起来，第八题是圈起来，第九题比圈起来，第10题比圈起来。翻。第11题为圈起来，第12题较圈起来，第13题是圈起来，14题为圈起来，15题为圈起来，16题等于圈起来，17题是圈起来，18题为圈起来，19题为圈起来，20题是圈起来，21题比圈起来，22题比圈起来，23题比圈起来，24题比圈起来，25题比圈起来，26题为圈起来，27题是圈起来，28题为圈起来，29题比圈起来，30题比圈起来，31题为圈起来，32题比错了，较圈起来，33题比圈起来，34题比圈起来，35题比圈起来，36题比圈起来，37题比圈起来，38题比圈起来，39题比圈起来，40题比圈起来。你知道我叫你圈这些字是什么意思？对，等于，会了吗？可以开始写了。来，36题开始。
好，36、37写上去了。好，收工。来 ，B 放抽屉。好，你后面不用急着写，你写错，待会还是要调掉重写啊，所以不用写了。看黑板，来了，再来一次哦 ，S， 念给我 S 与空格，与就是空格 Y 的，之差所以要相减，差的2倍。减360，好 ，OK， 再来，第42，来，加上加4y等于，哦，这简单，来43，空格，与是空格，再来 y 的5倍，之和。44题，等一下，44题，好，说什么写什么 ，A 与空格，之差 B， 对，来45题，45题。好，来对，41题对的举手。这边错一个，那边错一个。42题对的举手。这边全错一个，这边错一个。43题对的举手。这边全对，这边全对。44题对的举手。这边错一个，这边错2个，这边3个，4个，3个，3个。来45题对的举手。这边错一个，这边1、2、3错3个，手放。好，这已经要45了。来46。A 照写，说什么写什么 ，A 与空格 B 之差减的6倍等于。好，对的举手。这边全对，这边全对。好，手放，再来。47没位置了呢。47，
来47报给我。对，很好。来48。好，不错。再来49。对，很好。再来50。收工。好，全部写上。写上去哦，对好哦。所以47对的举手。哦，喂，有人打电话来吗？有不叫喂，就缓了。我这边听得很清楚，可能他那边收讯不好，他就喂，我都受不了。喂在肠子上面啊，喂，他也听不到啊。再来，有时候收讯我这边听得到，他听不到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啊。48对的举手。过几个，来49对的举手。错一个，错2个，来再来50题对的举手。好，手放，再来。我跟你讲，大家跟你是这个东西，你第一次学，他们也是第一次学哦，所以还是再专心一点。再来51后面开始难的了，来。糟糕，我擦了，你们有写上去？有哦，好，再来。干了，慢慢来。某数，对，就是 S 的8倍，减就减153，记起来相乘连一起啊。对，写 8S， 对，写 8S。好 ，B 就是等于7就是 S， 5倍是多，写上。好，写那么多应该也要会了。好，再来52题，我念到哪就写到哪了。某数的3倍就是加上7等于怎么这么简单？来，再来53题，我念到哪里写到哪里？某数减3，某数减3 ，S 减3，注意听了，重点来了，只要有这个后表示人家之前的东西都要先算，所以你要别人要先算，所以要有括号的4倍。对，写上。再来54题，所以记起来哦，要加括号哦，后就要加括号哦。再来下一题，某数的8倍，8S 减153，好，再来 B 就是等于收工，简单。再来55题，某数的5倍加上37。简单写上，再来56。等一下，先把这5题先写上。
这5题先写上，好了吗？好了。好的举手，我可以擦。好，可以，好，手放。再来56题，停笔，先听。我说什么写什么，某数的背。4S。开始喽，从以前之前没出现过了。除以就是除的符号，就是除的符号，会不会了？会哦。除以就是对，会后，啊，再来呢？5，还没完哦。啊你经过除法之后算出来的东西叫做商啊，所以呢这个商是要等你算完之后才会有，所以要等你算完，所以要括号，懂了吗？啊商再怎样？减60。再减60，然后嘞？加50。其实这个再也是一样，你要等别人做完你再做嘛，所以别人先就是要先加括号，然后再怎样？再加上50，所以得到多少？得70，对，好，写上。好，所以以后记起来，看到什么就要先加括号了。看到什么要加括号？完了，刚刚不是教过你了？再还有一个字也要什么事情之后啊，所以后跟再都要先加括号，懂不懂？好。你要等别人先算完，你再怎么样嘛？啊，之后再怎么样嘛？所以别人要先算，所以要加括号，好了吗？来下一题，某数的3倍，好，除以6，就除以6嘛。那再来嘞？哪来的商？对啊，等你们全部算完了，所以要先加括号，然后呢，商再怎样？减23。为什么？对，因为有在，懂不懂？它可能再乘啊，有可能再除啊，再加、再减都有可能，懂不懂？那所以你就不要管，反正你就先把前面先算完啊，再怎么样就随便去嘛。啊，所以再加上，所以得到55，好，写上5657好了，5657。再来，这2题好了没？好了，好，这里还好，这么厉害，你这么厉害，对不对？好，你这么厉害，念题目给我听。来看，某数的4倍除以5，后再多商数再减60，再加50，等于70。来，念题目，某数的除以6，后商3再等于55，对，好，再来，这是57，来58，来，某数用5除，等一下，来，我请问你来。来这边哦，来，这2个，这个怎么算？这怎么算？这个答案多少？这个答案多少？这个答案多少？这个答案？我太细了，2。没有。啊，讲法就不一样，还会2。怎么2个会是2呢？这个以就是用的意思啦。你要用2去除谁？以后记起来，你以后看到除以就是什么？就是符号，看到除以就是符号。
那我问你，那什么叫4除2？它变成是一个动作了嘞。所以当你一个字的时候，你要把它想成是一个动作，所以你把它想成打好了。来，我请问你，我打你，谁被打？是你耶。所以看这边哦，4除2是谁被除？4除2嘞，我打你嘞。它是一个动作，所以4除2是谁除谁？谁被除？你知道吗？是2哎，所以它变成2。答案是什么？不一样哎。完了，这学校要教的竟然没教。你们在上除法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就要教你们，因为中文的叙述你要看得懂才能变算式啊。有2个想法，你就记起来。以就是用的意思，像什么例子？这个以就是用的意思，你们知道吗？学校有没有教过？没有。像什么？以物易物，有没有听过？有。什么叫以物易物？这易就是交换嘛，所以你是用物品，你用东西去跟别人换东西嘛。这个是原始时代哦，在以前没有货币的时候，是我用东西给你换东西，听得懂吗？像现在的那个什么俄罗斯就是这样子啊，因为他们卢布一直贬值啊，所以他们那里的钱不值钱啊。战争的时候也是这样子啊，钱都不值钱，隔天的时候可能就今天只要付100块，明天可能要付100万。所以那时候没有人要存钱，那个钱是没有用的。所以我可能就拿原子笔跟你换橡皮擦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用鱼跟你换鸡肉，类似这样子，用以物。所以这以就是用的意思啊，用物品交换物品啊，因为货币已经没有意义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这个以就是用啊，那你用什么东西来除？用什么东西？用2哎。会不会用2这个东西来除人家呢？来做除这个动作哎，所以用2来除掉人家呢？会不会了？所以呢，是不是就是4除以2？会不会了？所以就直接把它变符号不就好了？所以以后记起来，看到除以就是变，看到除以就是直接变符号。那如果是除的时候呢，要把它想成是打。以后只要看到除就是打。除掉嘛，会不会了？就是把它想成打了，所以4打2，所以谁被人家打了？2，所以2要放在被除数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好，会了再回来。某数用5除，是5除 S 还是 S 除以5？你看你就知道你们话都不会听，好难上哦，你真正哦。你们要不要去那个去非洲土著那边用笔的，不要学讲话了，学了又听不懂，听了又不会讲，怎么办？还是去山上当那个泰山姑娘，只要去哦哟就好了，跟动物沟通就好了。用谁来除？用5嘛，所以它是什么？我叫你去杀掉它，不是怪怪的，我叫你去打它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它就是我的工具，懂不懂？我叫你去打它，懂不懂？所以它要在5要在谁被打啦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看到只有一个字？所以这里就要把它当做打所以某数用5打，所以是5去打人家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谁被打？对啦，所以 S 除以5，会不会了？那得到的伤呢？对，然后呢？然后呢？对，要送括号哦。如果你没有送括号，会变成7的5倍。所以你要加中括号，然后呢？再从所得的积怎样？对，还要再一个括号，再怎样？减
点35，那结果得到的答案100，写上。来，这个除写上去打，然后呢用5打，所以呢某数是写上去，要找出谁被打。好，被打放前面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啦？好了，好了，停笔，看黑板，来。好，两种讲法。4除以2，对，很好，再来。4除2，4打2。啊？2除4，2打4，2打4嘛，4被打被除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2除4，要不然就是4除以2，会不会了？写上去，写在旁边。好，记起来哦，这种算法这样子算，这样子算，有2种讲法，这2种讲法你要学会。58了，再来换59。好，59。来，某数的2/3，太简单了。某数的2/3。好，和1/2就是2/1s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啦？再来呢，做比较，所以结果相差1200，那相差就是他们2个，对，所以等于1200，写上。好，我怎么会想到用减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相差会吼。好，他跑到最后面去了。再来第60题。第60题，最后一题哦。来，某数的1/3，太简单了。减去所得的差，比就是等于它的，然后写上，简单，这题也是简单的。好了吗？好了。好了。